来，你来听。一打方向盘就咯吱咯吱的响，你猜这问题去 4S 店，他要收你多少钱？像这种问题啊，明明很好修，但是呢，你去 4S 店没有收你个800、1000，肯定下不来的。今天呢，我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怎么遇到这种问题该如何解决。来，第一点，怎么一打方向盘的时候就能听到嘎吱嘎吱的声音？你不要花钱去修发动机，咱们只需要花80块钱，把这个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给它更换掉，问题就可以解决了。第二，过减震器的时候会听到嘎吱一声响，你不要花钱去修底盘，你只要花15块钱把这个平衡感胶套给它更换掉，问题立马就可以解决了。第三，跑高速的时候能听到嗡嗡的响，速度越快，响声越大。你不要花钱去检查这个发动机，去检查变速箱，你只要把螺丝轴承给它更换掉，问题就可以解决了。第四，你掉头的时候能够听到咯噔咯噔的响，不是别的毛病，你只要花120把外球轮给它更换掉，问题立马就可以解决。第五，车子在走水泥路的时候能够听到咚咚咚的响，像打鼓一样。你不要花钱去修其他地方，你只要花70块钱把这个减震器芯给它更换掉，问题立马就可以解决。第六，打着火之后能够听到叽叽叽的声音，咱们用水浇在这个皮带上面，如果说声音立马消失了，那说明就是皮带老化了，咱们直接把皮带更换掉就可以解决了，一条皮带200块钱就可以。第七，你踩刹车的时候啊，能够听到吱吱的声音，这时候啊，咱们不用花钱去修刹车，找一个空旷的地方，用力的大力的踩进刹车，问题呢就可以解决了。怎么样？这些汽车保养知识你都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学习更多汽车知识。